别看了，已经走了。三胖，爸爸走了，别看了。三胖，过来。最近大宝公司在赶个项目，所以每天出门都会比较早。现在他是做 IT 行业的程序员嘛，所以一旦有项目就会特别忙，经常加班，早上去的早，晚上回来还晚。然后我跟3个毛孩子，就是每天我们4个就送他出门，然后他晚上回来，我们就在门口迎接他哦。今天晚上准备用鸭力锅来炖一个牛窝骨。这个牛窝骨最近在网上很火，我老是刷到有人就是推荐它，然后我也没吃过嘛，所以就尝一尝看，忍不住买了一袋。我是90多块钱买了5斤，不过我这个看起来感觉会比较偏肥一些啊。这个牛窝骨其实就是牛的波棱盖儿，牛的膝盖骨，因为太大了，我要把它切成小块。这2个还挺大的，我跟大宝吃应该刚好。能切下来的部位我都切下来了，先把它放到压力锅里面。先用卤料袋子把这个八角、花椒还有姜片装进去。如果喜欢再香一点，可以加一些香叶或者其他香料。用这个袋子装着，吃的时候就不容易吃到香料嘛。调味我还是放老几样，我一般做炖菜就是放这几味，盐、生抽、老抽，再来一点花雕酒或者料酒，来点冰糖，加水没过这个肉的3/4就行。像这种不易烂的食物，我一般还是用压力锅来做。直接调到提筋模式，因为它是自带高压的嘛，所以速度非常快。这个可以根据自己喜欢的口感来调节这个时间还有压力的。我觉得做出来的口感和味道啊，会比直接慢炖的要更好吃。而且慢炖如果想要炖烂，起码要2-3个小时，特别费时间，还要看着火。这个牛窝骨的筋比较多啊，所以我就调了40分钟，它会压得非常的软烂了。其实只用压力锅就可以煮饭加炖肉了，但是今天我想同时进行，所以刚好另外这个电饭煲就拿来煮饭了。直接调到快煮饭模式35分钟。今晚是做1荤1素，然后煮个米饭，特别简单。刚刚那个牛窝骨都炖上了，等它快好的时候再烫个青菜就可以开动了。40分钟到了，这边压力锅已经在排气了。等我把青菜烫好，它也排气完成了，就几分钟。烫青菜可以先放上一点油和盐，这样烫出来的味道会更加爽脆，颜色也是更加翠绿。这是昨天多出来的半颗西兰花，等会再烫点生菜。这是我自己做的万能蒜蓉酱，焯水后的青菜放上一点啊，味道很好。来看看这边的牛窝骨怎么样了？哇，好香啊！这个真的是挺肥的，但是已经煮得特别软烂了，这个筋膜。超级入味，很软糯。大家最近不知道有没有也经常刷到这个牛窝骨啊？我就替大家试了试啊，我觉得会比较适合爱吃肥肉一点的人，因为它是偏肥嘛，然后里面的筋也比较多，瘦肉呢会偏少。如果用压力锅炖的软软烂烂，然后又很入味的话，还是挺好吃的，很下饭。那边肉出锅了，这边米饭也早就好了，已经保温着了，煮得很漂亮。这电饭煲，它的内胆是无涂层的，很健康。来，腾个位置快。这么大，是不是上次吃那个？没吃过这个，第一次吃。上次不是也炖了个大骨头吗？不是这种。好吃吗？这个？爽。你不是最爱吃这种炖的烂烂的筋了吗？你怎么知道？我还不了解你。你偷偷调查我。哎呦，我三胖要吃罐头了，高兴的。罐头呗？没有罐头，只有骨头。我吃骨头是吧？瞧着眼巴巴的，哎呀！坐，坐，坐。哎呦，哎呦，坐。哎呦，坐得好端正，躺得好标准啊！吃的真香。别把骨头等下咬进去卡着自己。
喂完3胖就喂4宝了。五福是不爱吃罐头的，他就吃他的冻干去了。4宝还喜欢把它叼出来吃。今天就分享到这啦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